香港經濟平穩向好發展嘅同時，唔少市民，特別係有子女嘅中產家庭，因為生活、教育、醫療成本高昂，面對沉重壓力，為咗幫助中產家庭透透氣，民建聯提出一系列嘅建議，包括減輕養育成本、提高子女免稅額由13萬增至15萬、延長初生子女享額外免稅額時間由2年至3年，擁有超過1名子女嘅父母可以分開申索個別子女嘅免稅額，設立聘請外傭開支扣稅額，提高供養父母以及供養祖父母或者外祖父母嘅免稅額，寬減住宅物業差餉、非住宅物業差餉、薪俸稅同埋利得稅。未來民建聯會繼續推動政府加強對中產家庭嘅支援，切實減低生活壓力，分享社會發展成果。